杜兰特被交易的新闻绝对是本赛季最火热的话题之一。在之前没有明显交易倾向的前提下，篮网和太阳突然就敲定了这笔交易，其中到底有什么隐秘？不久前 ESPN 就发长文讲述了杜兰特交易的全过程，从篮网交易得到杜兰特的第一天起，球队就一直处在不安定的氛围之中。而从去年休赛期开始，八个月时间内连续两次的交易申请，终于让布鲁克林篮网队下定决心将其交易。他们用杜兰特从菲尼克斯太阳队换来了布里奇斯、约翰逊、克劳德以及四首轮合一首轮互换权，而菲尼克斯太阳队也正是这次杜兰特申请交易点名要去的地方。这笔交易从下午3点钟开始谈判，一直到半夜的1点半才报道出来。其中影响交易进程最大的一个原因就是太阳队不愿将布里奇斯和约翰逊两人同时交易，为此他们已经开始选择讨论另一笔三方交易，确保他们能在交易截止日之前从亚特兰大老鹰队带回来柯林斯。不过太阳总经理琼斯在新老板马特伊什比亚的授意下，最终还是拨通了篮网经理 Marks 的电话。而这笔交易的最终敲定则是施比亚和蔡崇信两人共同决定的结果。到此篮网队也就结束了他们为期3年的巨星事业，哈登、杜兰特、欧文三人一共仅出场16场比赛，至此没有一人留在队中。在欧文因为续约问题提出交易申请时，无疑让球队全员遭受到巨大冲击，而这也是杜兰特这次出走的根源。球场风云多变化，精彩赛事抢先说。大家好，我是裘老师。在正文开始前，麻烦大家点赞订阅，谢谢大家。在欧文被交易的几小时之后，杜兰特的业务经理就告知了蔡崇信和马克思，杜兰特要提出交易申请，他们更倾向于让杜兰特在菲尼克斯开始今后的生涯。而太阳队的新老板伊什比亚也同时知道了这个消息，在他上任仅3天的时间里就不得不面对这样的超级球星交易。要知道上次菲尼克斯有如此超级球星的交易还要追溯到31年前交易巴克利的时候，而此时太阳队正在与活塞、老鹰达成一份三方交易，他们只要将萨里奇的垃圾合同从报价中拿掉，球队就可以确保得到柯林斯。但就在此刻，太阳伊什比亚叫停了这笔交易，他决定花大价钱从篮网交易得到杜兰特，为菲尼克斯这个从来没有获得过总冠军的城市努力一把。篮网队也数次与杜兰特沟通，他们想用哈登和欧文交易得到了3个首轮选秀权以及丁威迪等人为杜兰特寻找帮手，但杜兰特给出的回应是，在阵容没有绝对竞争力的情况之下，他绝对不会撤回交易申请。随着猛龙选择补强放弃重建，也象征着篮网留下杜兰特的大门正式关闭，至此篮网才下定决心让杜兰特离开球队。本赛季的 NBA 可谓是大有不同，很多球队都和赛前预测的排名都不同，比如坐拥三巨头的湖人现在连季后赛都难以进入，詹姆斯、浓眉和威少三人的组合完全发挥不出最大的效率。在此情况下，詹姆斯或许要低谷度过自己的职业生涯晚年了。勇士则因为库里的受伤现在也不再是联盟巅峰的球队，战绩不佳的他们本赛季或许也失去了夺冠的能力。遥想当年的湖人王朝、勇士王朝也都一一崩塌，新的球队和球星崛起而上，带领着如今的联盟展开斗争。在交易日中，不少消息的出现令球迷们心中大为惊叹，比如篮网巨头们的组合最终因为欧文的任性解散。在常规赛期间，欧文出场率就成为了一个大问题，即使后面恢复了，可队内之间的关系以及种种因素导致这个体系无法继续支撑下去。在欧文被曝交易到独行侠后，也就意味着篮网曾经期待的体系彻底瓦解，他的送出给球队换来了芬尼、史密斯、斯宾瑟、丁维迪、2029年无保护首轮选秀权以及2027年和2029年两个次轮选秀权。另外赛季至今，欧文为篮网出战40场，场均能够砍下 27.1分、 5.1 篮板、 5.3 助攻，从数据端来看其实完全符合他自身的实力，可从球队未来的发展来看，队内问题还是比较严重的。虽然篮网现在以32胜22负的战绩排在东部第五，但并不意味着稳定。在欧文离开后，球迷认为杜兰特应该能成为球队的核心人物，围绕着他来舰队重新出发。可是没想到，根据相关消息报道，杜兰特也要被交易了，送到太阳去。太阳付出布里奇斯、约翰逊、克劳德4个首轮签和选秀权互换，这个消息一经曝光可以说是引起了巨大的争议。篮网这是要彻底摆烂了不成？欧文和杜兰特都不要了，这两位都是联盟的顶级得分手，虽然1+1=2，但分开的能力肯定不会让人失望。而这个消息接近交易，因为所有的官宣都得等到交易截止日之后。另外这件事摩尔神加查地交叉检查了，
所以说大概率是真的。不少球迷在问蔡崇信这是在玩什么，看到这个消息是真乱了，整个晋西北全乱了，这或许是能够成为改变联盟格局的交易。由此来看，篮网或许是真的要重建了。值得一提的是，2月7日 NBA 董事会才刚刚通过投票决定马特伊什比亚成为太阳的新老板，他正式入驻太阳。太阳新老板上任直梭哈大干一场，有消息称马特伊什比亚的指示下，琼斯给篮网总经理肖恩马克斯发了短信。不久之后，伊什比亚和蔡崇信就完成了这桩历史性交易的最后一步。换了老板真是不一样，因为这笔交易奢侈税翻倍，达到6800多万美元。尽管上任第一把火宣告世界太阳老板换了，之前太阳的老板萨沃尔，他被指控有严重的种族歧视和厌女症，联盟此前宣布对他禁赛一年并罚款1000万美元，后来迫于各方压力宣布已经开始出售 NBA 的菲尼克斯太阳队和 WNBA 的菲尼克斯水星队。而马特伊什比亚是一所总部位于美国密歇根州的上市抵押贷款机构的董事长兼首席执行官，他占有该公司 77% 的股份。根据双方的协议，太阳队和水星队的估值为40亿美元。对于太阳来说，分析阵容优劣毫无必要，但太阳做出这笔交易的时间却更值得玩味。有很多球队尚未放弃本赛季，导致潜在的交易伙伴并不多。即便前不久勇士总经理迈尔斯这样形容本赛季的赛中交易，但太阳早早就是卖方市场的一员。从赛季一开始，克劳德就是太阳队的必卖品，彼时克劳德拒绝为太阳出战。在接受 BR 采访时，他这样回应，我和在那支球队打过球的每一位球员都谈过，他们都强调有多想念我，但也尊重我的决定，我很感激他们能理解我。按理说，作为联盟叫得上名号的克劳德算是 NBA 各支球队眼中的香饽饽，包括雄鹿、公牛、开拓者在内的数支球队都有一克劳德。但直到交易截止日前一天，克劳德才在杜兰特的交易中离开太阳，原因不是太阳想憋个大招，而是在已经涉及奢侈税的情况下，这些交易要球队老板点头才行。偏偏太阳原老板罗伯特萨沃深陷丑闻，被联盟剥夺球队运营权，同时也处在漫长的所有权转让流程中。虽然负责球队日常工作的临时老板萨姆加文可以推进交易，但显然他无法对此负责，于是太阳一直按兵不动。直到2天前 NBA 董事会投票通过了马特伊什比亚成为太阳老板的提案。根据 ESPN 报道，在上任后的第一天，马特伊什比亚就参与到球队的运营，并全权监管了太阳的整个谈判流程，并且在交易中展现出了非常具有侵略性的姿态，想要立刻展现自己的影响力，完成这样一笔地震级交易。有趣的是，在两天前的 NBA 董事会投票中，29支球队同意，只有骑士队选择弃权，原因是同样从事抵押放贷业务，伊什比亚和骑士老板丹吉尔伯特不仅是生意场上的死对头，私下也有一段颇长的恩怨。于是伊什比亚上任后，新闻网站的老板就提前发布预告，菲尼克斯太阳会是本次交易截止日的黑马，新老板马特伊什比亚将尽一切努力确保太阳拥有一个比骑士更好的赛季。如今太阳是否拥有比骑士更好的赛季尚无定论，但作为 NBA 最年轻的球队老板，伊什比亚给出的答案是，我希望我们能成为最好的一流的球队。在 NBA 和 WNBA 都处在精英层中，杜兰特就是最后的那块拼图吗？好了，今天的精彩内容就先到这里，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订阅，咱们下期再见。